这个是蛮粘的，那就因为那就是蛮粘的咯。好厉害嘞！你过。小鬼，你多报道呀！要来报，我再来报，赶快就赶快就报。哎，这个洗的就这么就这么。到了晚上4点钟，因为下雨嘛，我就没回家，就是这里夜里住的，我怕淹嘛，我就住在这里。 这里4点钟起来，看到一下暴雨，那个水就到了这里，我就马上打电话叫我老公过来。我们是5点钟，我起来看，这个水已经淹到这里了，我马上打电话叫我老公过来，过来帮我儿子都过来，帮东西给我，帮到8点钟，全部帮到阁楼上面，阁楼上面，然后这水就一下子就到了这里来了。 所以我们的货，我们就把它放过去嘛。所以是，谁知道一下子10点钟，就整个到了这里了，全部淹掉了就。就到了下午5点，整个一层楼全部淹掉了。这个事情叫人怎么那个？我们没有这边给通知，你或者告诉我们把货转一是吧？转一点货，留一点东西也好一点了，也心里舒服一点了。你这样子这样子又家怎么养活？怎么活下去？你说，你说这我们本来这利润低这些东西。 你就这样子搞，我们真的是了，这怎么活下去？这个人，当时晚上的饭，我们走的时候，都没有下雨。 什么都没有，不知道的通知，我们就按平时照常下班了。到第二天早上7点多钟时候，就打电话来了。我们这边是商铺这边园区，他们就说你快点来了，这里发大水了。那我们就赶紧跑过来了，跑过来这水都已经淹到这里来了。然后我们就想着没有那么深的水吧，就把那些东西吧全部用那个桌子架起，冰箱全部把它架起来了。 那天我们下的时候的水都已经我下的时候都到我这个地方来了，然后我是心这下已经这么深了，自己赶紧走人，等下人都走不了了。我一干你的生计全部了，这里我是8人的够。这一月回到了解放前，你看我们做这个夜宵多辛苦。 天一天到晚就是为了这全家的生计，全部在这里面，这下都没有了。我们一家人就靠这里生活的，真的是。那当时我是现在还平复了一下，当时我一来的时候，我真的是这个眼泪都不知道怎么哪里出来的，真的是伤心的死了。那小孩子你要读书要吃饭是吧？就前后的这里，我们在这里做了 12年了，你看现在政府有没有什么补助一下，是不是啊？ 就是那种，我自己。